尝试在身上睡觉，看看他的反应。这老爹，我真的服了。别动手，笑死！你有病！你有病！笑死！好了，笑死！好了，笑死！好了，我太难了。行了。我应该在这里，不应该在一会儿小可爱都看呆了。来了，打起来了，你在踩我，差点没踩死。他活该。